应该差不多。不可能会去剖说，干我留学秃头，靠背我后悔，不可能这样子嘛。Yo, what's up, guys? 你们好吗？不管是猫派、狗派，欢迎来到我们留学派。那我们这个系列呢，就是邀请各路留学生们来分享他们的故事。那我们整理出几个最常见的问题，那以 Q&A 的形式来进行。OK， 所以其实你们可以看到啊，这个我就是今天主持人的部分呢、帅哥呢。OK， 首先我们今天要来访问我们艾蒂。艾蒂留学温哥华五年哦，毕业于英属哥伦比亚大学，对，主修 Marketing。首先，你是在干什么？喂，这么好来宾还可以喝个红酒是吧？敬一下我们的蔓越莓，艾蒂来跟我们分享你为何留学的故事吧。像我是考不好，学测考不好，然后呢出国的，那细节可以去干大热门。那你的原因是什么？我们今天要挖掘你的深处啊！哦，最深处的那种，有点紧张啊，会紧就好吧。那你为何会留学呢？其实我也是因为考不好，不要学我，没有没有没有，我是因为考太好。哦，耶，这样可以吗？可以，跟大家讲一下，你考太好是怎样？其实也没有到考太好啦，就是其实我那个时候是主要是因为我读了不喜欢的系，我当时读的学校是湖尾科技大学的飞机工程系航空电子组，看有点太长，够长吗？够长，我跟你讲，这绝对是全台湾最长的学校名称加科系，有人比我长吗？我。其实湖尾算是不错的学校，对不对？对，所以你真的，他讲的没错，就是考太好。但不能跟我姐比啊。主持人龙哥也有讲到，我现在读的是行销嘛。当时呢，我是觉得说，毕竟是爸爸妈妈帮我选择的路，那我也是确实正在走。那如果我当时跟他们提出说我不喜欢什么之类的，我怕他们会觉得说他们是帮我做错了决定。那我把这个过错放到家人身上，我自己也有点于心不忍，所以我当时是觉得说我应该要就是把它读完，那我之后有什么想法我再去做就好。那我还记得有一天呢，我姐艾琳突然打给我，她在我期末考前一天，她就直接打来，她说欸老弟，你要不要出国念书？然后我就一脸懵逼啊，莫名其妙。我就说、okay. 我就说你不要开玩笑，我们要考期末考啊，挂了拜。他又说我那天在教会祷告的时候，突然间就是接到神的指令，也没有接到神的指令，就是脑袋就闪过了，他说闪过了我的人影，然后他就突然想到我，然后就发现说哎、欸、我每周回来好像都过得很不快乐。对，因为湖尾是不是在云林？对，在云林。然后你小心不要天龙。哦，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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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天龙，没有天龙，没有，不会的不会的。哇，那他其实某种程度算你的贵人吗？对，他算是我的贵人。OK， 我现在还记得。多贵？我的那个时候还蛮贵的。就是看你被你打断。好好讲你的故事。反正我那个时候就是有点被他吓到，我想哎、欸、奇怪他怎么会突然间就是莫名其妙。但是我当时我自己还是属于比较害怕，我就会跟他讲说、okay. 那个爸妈怎么可能答应？我不觉得他们会答应这样子，然后我姐就很霸气，我到现在都还记得那时候的对话内容。她说：“我现在就来先问你的意思啦，如果你要的话，爸妈那边我去讲就好，你不用担心。”哦，超帅气。所以你最后其实是遇到你的贵人姐姐，二姐艾琳的日常。对 ，Erin's Diary，Erin's Diary。基本上那个时候，虽然说我姐成功说服我爸妈就让我出国，但是因为他们还是很不放心，因为那时候很多人都觉得说，把小孩送出国，你就等于少了这个小孩。我很多我爸妈的朋友的观念都会讲，他说你不要花了1000万，然后送少了一个小孩，少了一个儿子，就是把儿子送走。我家也有发生类似的，因为很多人真的去了就不回来了。有多少人？我不知道。下面留言，但不能留言啊，在那边抢。谁还没回来的？对啊，然后。一方面也担心说我会不会是想要逃避，觉得说我是读不下去，然后找借口说我不喜欢，然后我就飞。然后其实我去那边发现说我也不喜欢那边，只是为了逃避到下一个地方。OK， 所以为什么你最后出去？其实那个时候我是有经过一个试验，我是有算是接受我亲朋好友的那种考试。你在空岛是不是？还有什么？欸，大家没看过海贼王，那就没办法 get 到。反正那个时候呢，我还记得我妈找了大概亲朋好友十几个人坐在客厅里面一起讨论我的未来。可是那十几个人里面当中没有我。可是你那时候是懵逼的状态。我那时候是觉得没差，因为我也说了嘛，我之前一直都是他们决定的，那就给他们决定。然后反正我也提出我的想法。那他们当时就是会担心嘛，所以他们就叫我就先出国读3个月，然后对读语言学校3个月，然后读完后回来再当兵。当完兵后，如果我想过经过这一段时间，我还是很想出国，我再跑去跟他们讲说我很想出国，然后我还可以拿到这个门票去这样。所以3个月你去了？我去了。你最后决定要出国？
对 ，OK， 所以好，大家知道你出国的这些故事。对，在那边待了五年多嘛，大家也都知道我们做的这个频道，对，我们有100多个影片。My question is， 你会不会后悔出国留学这个决定？我当然是不会后悔啊！你看，你是这么帅气的主持人，豪哥，下面穿短裤这样。好，大家看不到，大家看不到。有有，给他特写一下。不要放，不能放，不能放，不能放。对啊，其实我觉得出国，不要拍。不要拍其实我觉得出国最大的收获就是认识了一群志同道合的朋友，到现在回台湾都还一起联络。因为我真的很讨厌就是在一个地方待很久。我之所以讨厌工科，主要一部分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没有妹子。直接这绝对不能讲，这个我一定会剪掉，这一定会卡掉。你不喜欢工科？对，我不喜欢工科，我就觉得说没有妹子，好好接，这次好好接。没有妹子不是重点，重点是我觉得未来都已经就是好像已经固定住了，就是我那个系出来就是去修飞机，但是薪水应该也不低吧？对啊，很高啊，比现在高吗？追求应该差不多啊。白痴老板在看啊。基本上这两点我是最让我觉得不后悔，因为我觉得我确实就是第一，我也留学成功，我拿到文凭了嘛。我也认识了一群志同道合的好朋友，刚刚讲过，就是出国体验一遭，我真的觉得蛮有趣的。我就觉得人生赚钱不就是为了追求这种新鲜感？你不会累吗？我留学我蛮前三年蛮累的、啊，真的假的？你有累到吗？我当然有累到啊，我比你还累。大部分人听到留学生，都会觉得是纨绔子弟。对于这想法，你有什么？其实我觉得可以承认，就是还蛮正常的。这不能怪大家，就是把我们冠上纨绔子弟的这种形象，因为他就是。还是吧，大家在社群软体上面 po 动态，一定都只会 po 自己在玩的时候。有些人会想要在社群媒体上面讨拍。对留学生来讲，我讲几个我自己觉得的想法。你的观察？对，基本上留学生出国，很多人其实是看水的。我身边就当时就很多朋友看水，他们觉得说干白痴花一堆钱准备留学，好像有。我们自己心目中，我不知道你会不会，但是我自己很清楚知道说，一定很多人在看水我，所以我不可能去 po 说干我读不下去了，靠北我这科都被当了，这样我只是被人家看笑话啊，我不会去泄露这个讯息给身边人。那我会 po 什么？你人 po 爽 ，A 的买跑车带我出去玩啊之类的，我们野马啊，轰起来嘛，我一定 po 这种出去玩或是跑趴、啊、的开趴、啊。但是我并没有天天这样子，一定都是有点在炫说他们在国外过得很好，因为他们得这样子啊。所以你过得不好吗？一定有好的，一定有好的时候。但是我还记得那时候，我每天就是我为了转学那两年，我每天泡图书馆。对，从早上这点我是知道的。从早上8点到晚上8点，还9点都到闭馆啊。然后你朋友不是还说什么我有病？那时候就有一个朋友觉得说，这个人一定有问题，怎么可以一天12小时都在图书馆？这人一定不知道脑子有问题还是怎样，有什么缺陷？你之前不是还读到鬼剃头？一定要讲鬼剃头吗？你知道为什么龙哥现在还戴帽子吗？因为他那个秃头，他已经秃头了，他不敢给人看到，他秃了。我就说给大家看，好嘞、okay ，没有，有。那我跟你讲，他剃头的点在那边，等一下特写一下。没有，他现在还有吗？好，副帽。压力大到真的是会发生这样的事情，但是我们不可能在那边po，你不可能会去po说干我留学秃头，靠北我好后悔，不可能这样子嘛。我看我身边的人po我，真的极少数的人会在那边说干我这个被当好苦，靠北我这个学费付不出来怎么办啊？我干我撞车了，我保险买不起，我车要废了。甚至有些人他开跑车，然后他其实负债很多，然后他根本就不会po，他只会po他开跑车去搬夫。我们展现想给大家看到的，就是证明说我们这个决定是对的。因为可能会被看衰，所以 you gonna show more positive things， yeah， 或者是很 flexing 的东西。这是我自己的观念，也不局限于留学生，因为 social media 都是开心的、啊，一定都是报喜不报忧嘛。最后要尾声了，你有什么话想要对想要出去的朋友们、同学们说？就是如果今天他要决定要出国，他们该注意什么，或者是你有什么想跟他们说的吗？其实现在疫情嘛，其实很多人就是在台湾上网课。我自己的观念啊，我是觉得说，如果说你是在台湾上网课，就有点失去留学的意义。但是因为现在9月，其实很多国家都解封了，那很多这个课程线下课程都恢复了。我是觉得有那个机会，就是我还是会很建议大家就是出去闯闯看。那当然也有很多人会问我说，靠腰啊，你就是投胎投的好啊，我没钱怎么可能去？但是我们身边其实你跟我，像我是蛮多，就是毕业努力工作一两年，加上北市政府啊，都是很多鼓励留学生出国的贷款，对啊，这些都可以去啊，多少人都这样都去了。这只是一个选择问题嘛，我觉得这是价值观问题，就是看你愿意把钱花在哪里。那有些人会愿意花钱买车，有些人愿意花钱买房，有些人喜欢享受就是选择啦，对啊，可能他们愿意就是在台湾很开心的过日子，也不愿意说
就花这么多钱，然后我还要去读书，嗯、是这样的。对啊，因为其实读书也不是，他们自己心里应该也知道没有那么好混，所以我是真的是觉得说有那个机会，就真的去走一走，就是去个一两年这样子，我觉得绝对值得。相信我，你知道国父孙中山曾说过，就是留学生乃革命的本钱。你去过西方，你才能真正知道世界的局势。说实话是这样，我不知道这样讲会不会很靠北各位，但是的确你看过世界一遭，你会觉得干美国也很北岸。完了完了，龙哥想革命了。就是没有，我的意思是说，你可以看得更清楚这世界上的整个脉络。对啊，你会看到更多东西啊。没错，就其实我觉得以开拓视野这一段，我觉得印象最深刻的，我还记得刚在语言学校认识龙哥的时候，他有问我一句说：“哎，你长大的梦想是什么？”我当时因为都在台湾，我也没出过国。我刚才想说，我的梦想是我未来一个月可以赚50000。哎，那时候我超鄙视他的，我想说。你都已经出来跟我讲50000，50000不是回台湾随便赚都有吗？啊！我记得你现在差不多50000，只有50000。那很开心你今天来跟我们讲，艾迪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他的留学的这个最深入浅出。对，希望没有很深，也有很浅。其实我也很开心，趁这个机会跟大家分享我留学故事。那当然，其实我们会开这个系列，就是我们想要听更多留学生的故事，然后希望可以就跟大家分享，让大家更了解我们。可以打破我们之间那种刻板印象的那种感觉。那如果有兴趣就是来分享你的留学经验的，我们都会把报名资讯放在下面资讯栏。耶、yeah, ！所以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记得点喜欢、按赞、小铃铛开起来。不管你是猫派、狗派、留学派，我们下次影片见啦，拜拜。耶、yeah. ！